每天做题翻译句子，来看一下第一题。Sam 昨天去公园了。那么翻译句子，我们还是要遵循英语句子的基本结构，要遵循主谓宾、主系表以及其他的定状补结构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么我们先来确定一下，主语应该是这个人，是不是？主语就是发出动作的人。Sam 干了什么事儿呢？去某地，你可以用的是 go to some place。我们知道去公园可以用 go to the park， 是不是？他这里强调的是昨天发生的事儿，所以你需要将 go 变成 went。Sam went to the park。Sam 去了哪儿呢？去了公园。你看主谓宾是不是就全了？然后再加上咱们的时间状语成分啊，昨天就是 yesterday。好的，这是第一题就完成了。第二题，听我的妹妹正在房间里唱歌。那么你看见这个听呀或者是看呀这类的词，你立马就要反应到什么？它是现在进行时啊，它在考现在进行时。那么现在进行时的结构是 be 加动词的 ing， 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先来把这个 listen 给它写出来。听谁呀？主语是我的妹妹，对不对？My sister， 啊，我的妹妹是 my sister。那我的妹妹做主语是第三称单数 ，be 动词要用单数形式的 is。我的妹妹在干嘛呢？发出的动作是什么？不是在房间啊，发出的动作还是要遵循我们的主谓结构，对不对？在唱歌。那么唱歌是 sing， 所以要将唱歌变成的动名词形式 singing。Listen, my sister is singing. 在哪儿呢？在房间里 ,in the room. In the room. 好的，这是第二题，我们来看一下第三题。我想要给我的爸爸买一件衬衫，谁呀？主语是我，对不对？ I. 我怎么样？我想要做某事。想要做某事，你可以用 want to do something， 也可以去用什么？也可以用 would like to do， 是不是？两种形式都可以啊。好，我想要 I want to， 想要怎么样呢？给谁谁谁买什么什么东西啊？这考察的是谁？这考察的是 buy， 买，给某人买某物。你可以直接用 buy somebody something， 也可以用什么 buy something for somebody，是不是？所以呢，这句话我们可以说 I want to buy， 直接先加人 my father 一件衬衫，然后再加我 a shirt。 你也可以怎么写？你也可以说 I want to buy 加我 a shirt for 再加人 my father， 能听明白吗？好，这是第三题啊。我们接着来看一下第四题。第四题叫做你能看见多少个梨子？我们看到这是一个问句，当遇到问句的时候，如果你不会写不熟练的话，你可以先去写它的陈述句，写成陈述句，也就是你能看见，我们比如说这里的多少个，给它写成十个啊。那写成你能看见十个梨子就应该是 you can see 10 pears。 那这个时候转说成疑问句，也就是对这里的数量进行提问，你能看见多少个梨子呢？那么对数量提问，我们要用 how many 啊，多少个梨子， how many 后边要加可数名词的复数，所以那是 pairs， how many pairs。 那么 how many 是一个特殊疑问词，所以这是一个特殊疑问句，后边要用疑问语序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句子当中，有情有必要提前，无情无必要借助。我们看到 can 是一个情态动词，所以要将 can 提到主语之前，提到 you 之前。 Can you see how many pairs can you see， 你能看见多少个梨子呢？好，接着来看第五题。玻璃杯里几乎没有什么牛奶了，这考察的是什么？这考察的是在某地有什么，你用到的是 there be 结构。那我提醒一下大家，几乎没有什么你可以用 little 这个词。最后请大家把答案敲在评论区，时间不够用了啊。